爱情是我们之间曾经的一个礼物，这个礼物一直摆在我们心里的某个角落，只是尘封已久，面目全非，我们早就变了。我不能跟你结婚，我不能跟你结婚，跟你结婚。他有钱了，找年轻的要跟我离婚，我凭什么要离婚啊？爸爸，来跟叔叔阿姨打招呼。莫妮卡什么时候回来？让你等一个人好几十年，你等吗？你相信爱情吗？信吧，长辈啊，比我们浪漫。The city might be gone, but that forever won't disappear. 谁没有自己的过去？我问过你吗？是你不问，因为你根本就不关心。人生布拉格没有想到哪去，女人太多走不开。让你等一个人好几十年，你等吗？我不能失去你。